Hello，欢迎来到其实你应该，我是 Dandy，在这里呢，希望提供给你一些生活小建议，你可以参考，可以预防，也可以比视，希望你从中呢获得一些思考的新方向。今天要来聊，其实你应该了解出国可怕经验分享，出不了国，所以只能够回忆过往。今天来了关于说出国这件事情，疫情已经爆发2年了，大家心心念念的想说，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够恢复国际旅游呢？其实我之前在2020年的时候，疫情刚爆发的时候，我就听了一些航空业的朋友分享，他们说他们其实内部就是有那种分析数据、大数据才 run 过一次，说2020的时候呢，他们其实就已经做出一个统计，全世界如果要恢复在疫情前让自由旅行，然后航班恢复到之前的过往的那个数量呢，预估是2023年才有可能达成。那个时候2020年听到的时候，想说还好久3年，可是夯不啷当，你现在转眼间今年已经是2022年的1月了，所以呢，大家应该可以期待一下2022的年底或是明年。疫情可不可以趋缓？因为现在已经开始有一些特效药已经出来，就是可以直接，你如果中了新冠肺炎，它就可以吃那个药来医治。那有药之后呢，相对而言加上打了疫苗，那就应该是可以国际旅游了。那我们就可以好好的期待一下。但是在能够出国之前，我们今天就来分享关于说出国的一些个人的可怕经验。那在实际进入主题之前呢，一样来分享一间餐厅，它是位于士林捷运站的2号出口，名字叫做呢和面亭。荷叶的荷，然后拉面的面，凉亭的亭，然后他们家呢主打就是豚骨口味的拉面。我跟你说，他刚开大概没有几年，他刚开的时候其实生意并不是像现在那么的疯狂。现在我只能说疯狂2个字在形容这间拉面店。我每次经过，他每天都在排队，我没有在夸张，他每天都在排队，因为他其实店不大。它就是一个吧台的位置，然后我记得有个小桌子是可以2个人对坐，基本上进去就是吧台，就是而且它现在有隔板，就一个人吃完就是立刻走，它就是拼换桌率。然后我查它的资料呢，它外面的黑板上面就直接写说很嚣张，每日限量。卖完为止，然后我想说，到底是限量几碗呢？我就上网查了一下，我查到的资讯是它限量70碗，然后目前它的菜单上面有5种豚骨拉面可以选择。第一种就是酱油浓厚豚骨，可能就是酱油口味的；第二个是盐味的浓厚豚骨拉面，然后第三种是秘制辛豚骨。秘制辛是那个辛辣的辛，但是它有趣的是，它的辛辣不是你想象中那种会浮一层红色的辣油，或是加一堆红色的辣粉那种辛辣，它是胡椒的辛辣味，就它看不到它的汤是那种白汤，不是看不到红色的东西。所以呢，就如果你本身不喜欢吃辣椒，你喜欢吃胡椒那种辛辣感、香料感的话，那这款你应该蛮喜欢的。我今天就吃这款。那第4款呢是和歌山浓口酱油系列，后面这2款就是偏所的重咸酱油系列。第5款是淡丽正油，也是重咸酱油系列。那我刚刚说的前面3款酱油浓厚豚骨跟盐味，还有秘制新豚骨，这3款是他们的主打，也是他们的招牌。后面就是偏比较重酱油系列，那就可以看你喜欢的口味去做调整。那我今天去吃它的秘制新豚骨，就是有点辣味，然后里面的内容物呢有就是基本的温泉蛋啊半颗，然后叉烧2片，然后有海苔、木耳段，然后我觉得最有趣的是它里面有所谓的红姜，所以你就意外吃到红姜，你就会有那种很清爽的感觉。加上我刚刚所说的，我刚刚点的是那种胡椒那种辣味的东西，所以吃起来在这种天气吃就会有点小流汗，觉得很爽快。加上我觉得最推荐的是，如果你本身食量比较大的人，他们家可以免费的加2次面，然后还可以加汤。在他们的座位区前方，他就贴了一个饮食的建议，我觉得非常的贴心。他就告诉你说，如果你本身要加面的话，他不建议说你吃完面之后再去把那个上面的号码牌放上去，因为你把号码牌放到上面去，真的柜台去，表示说你要加面。他会建议你说，如果你已经决定你要加面，还没吃完，反正你吃个几口面之后，就赶快把那个号码牌放上去，这样以防到时候你还要等待。因为你知道，有时候你吃完面，你觉得还有点饿，你想加面，你就得要
空等，你不可能把汤喝完，你要空等那个面，因为那煮面要有点时间。他非常的贴心，他说如果你要加面，你就是先边吃就可以先把号码牌放上去，然后它煮完差不多的时候，你快吃完那个面又好了，就是可以再补上去，那就不会有温度变凉的问题。我觉得非常的贴心。那这间店我是第一次吃，我吃完之后给它评价蛮高，尤其是在士林地区，它的口味算是士林地区比较少见的口味，就是豚骨拉面系列，在此真心的推荐给你。然后因为它真的是需要排队。我每次经过都在排队，但是它应该换桌率是快的，因为它是不是一个让你想要坐下聊天的餐厅？因为它就是拼换桌率，所以它每一个隔板都很近，然后它甚至还有小金鱼叫大家不要顾着滑手机，赶快吃面，这样面才不会凉掉。那就是真心的推荐给大家，这间叫做和面町拉面，位于士林站的2号出口。好了，回到今天的主题，出国可怕经验分享。这集呢没有什么提点可以给大家，但是就是分享我个人之前遇过的一些出国的经验烂事跟一些可怕的事情的小故事。首先第一则呢，就是我之前应该有讲过，就是我去英国跟法国自助旅行的时候，那时候就天真浪漫，觉得说我要事先把所有的票都订好，所以我就在台湾的时候，就是出发前 maybe 半年前。我就先订了从英国前往法国的 Eurostar 的那种列车的车票，因为就大家说提前订可以订到比较好的价格，的确，那个时候我订从英国到法国单趟我记得才3000出头台币，那觉得价格还可以。那时候订完之后呢，就是不疑有他，就是存在那个手机里面，你看就是要看那个订购的票券这样。然后我就6个月后，就是真的出发到英国，然后在英国待了7天，就是等到我7天 check out 我英国的住宿的地方，我就很开心，说哇，今天要去法国了，真是开心啊！哎呀，跟英国告别了呢。就在我很开心的关上我那个英国民宿的门，走出去，然后阳光普照，一切心情非常好，拖着我的行李，觉得自己是一个非常浪漫的自助旅行客的时候，我的手机那时候还记得是 iPhone5，然后呢就传来一个信件，然后因为我是去那边在换英国的 SIM 卡，就是可以用网络才可以上网。然后收到一封信，他说感谢你搭乘 Eurostar。然后因为我英文其实也不是很差，他说怎么会感谢我搭乘 Eurostar？ 我现在才要出发去搭乘啊，怎么会感谢呢？然后我就是就点开，就一点开呢，我就想说越看越不对劲，就背脊发凉，因为他就说感谢你昨天搭乘 Eurostar， 他就打出是昨天的日期，然后我就真的是背脊当下真的发凉，然后我就再 check 一下我那个点开他的那个信件，才发现说我当初订的是昨天的票，那已经隔一天了，然后我就是恐慌到不行，我就是拖着行李，就是鸵鸟心态，觉得说不可能，我觉得一定是信件出问题，我要去临柜问。我就拖着行李，然后就走，就拿那个信件去临柜问说：“不好意思，这个信是我是不是订错，还是说这个是系统有问题？”他说：“你当初订就订昨天了。”然后我说 ：“OK。”那我就英文跟他说：“那请问我现在有任何的方法可以到法国去吗？因为我不可能在英国多待一天，我的住宿早就订完了，所以我当天在英国是没有住宿，我只有在法国，我当天还要去 check in， 不然我那边住宿也要出问题。所以我不管怎样，我今天就是要穿越英吉利海峡，用游的我也要游到法国去。然后不管任何的方法，然后就临柜问的那个临柜的，就像他们的中央火车站吧，那个店员还是一个印度人，虽然英文还是有点口音。我就说我有任何的方法我可以到法国去吗？他说就是再买一张票啊。我说那因为我想说天真的浪漫的以为说我在网络上买是不是比较便宜，对不对？我说那我现在我就用英文问他说，那我用手机买是不是比较便宜？他说不管怎么样，你现在用手机买还是临柜买都是一样的价格。那我就问他说 OK 那 fine， 那我现在如果现在临柜买的话，请问一张是多少钱呢？然后记不记得我刚刚说的一张从英国到法国的单程票，如果是半年前订购的话是3000多块台币。然后我就问他说那请问现在我如果临柜买多少钱？我那时候抱着心想说老子那就花钱，我就算我自己白痴，我就学一次乖，最多来个6-7千嘛。不想说最多翻倍吧，好不好？翻倍这样子，那我就认栽了，不然怎么办？就要开出来的那个票券的金额是1万多块，我记得1万1还1万2，我想说
我11000、12000，我还再加上原本的3000多块，这样加起来就等于我这趟票就已经花了我15000，接近我就是一趟飞机票，我已经可以从台湾再飞去日本了。这心脏就是服心脏，但是你可以知道，我就是没办法，我就是用游的，我要游到英吉利海峡的对面的法国，所以我还是得去。结果就只能够默默拿出我的信用卡来刷了，然后就是还是顺利的前往这样。那这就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就是千万要 double check 你的日程，因为有时候你看的那个天数，你会自认自己万无一失，但是你有时候你可能会有时差问题，或是你就是眼睛遭惊，而且同一个故事，同一趟旅程，我还没讲完。就当我到法国的时候，然后我就开始在 check， 然后说不行，那我要再密切的 check 一下我所有的行程。我要 double check 我的法国行程的时候，我本来有单独要去前往法国的迪士尼，因为那时候我想说各地的迪士尼，什么日本啊、美国啊，或是那种中国大陆后来才开的迪士尼，我那时候去的时候还没有，上海还没有迪士尼，所以那种说各个地方的迪士尼很像都还蛮方便去，但是法国迪士尼这件事情，大家应该不会想来法国去迪士尼，但是我觉得说，如果可以打卡全世界的迪士尼，感觉也是一种成就。所以，虽然我本身那时候就觉得说对迪士尼像来法国要去迪士尼很蠢，但我单纯就是想要你知道，就是想个 checklist，所以那时候还是一样。在半年前，我就订了法国迪士尼的门票。故事来了，我那时候订的时候呢，坊间就有一个传言说，如果你要订法国迪士尼的门票呢，他们有所谓的英文界面跟所谓的法文界面，你单纯同一张票，你用法国的界面去订，它的价格会比较便宜。所以那时候心里就想说 ，OK fine，他们就是用法文来订订看，因为那时候看到网络上有简介，大家就是有那种翻译，就告诉你说你要怎么订怎么订，就照它步骤就是可以完成订购，然后你一样就可以比用英文界面订来的便宜。然后所以我就按图索骥，这样订订订订订订，然后也成功的订，也成功的刷卡，然后觉得说自己真的是一个很成熟的旅人呢，还可以用法文的订迪士尼这样。然后到了法国之后，那天就 check。就后来 check 的时候，又一样的信件内容，就是之前的那个迪士尼呢，因为它是法文，我订错月份我订成2个月前的月份，但是那个时候我根本人还不在法国，那我想说 OK， 我这样又浪费了一次迪士尼要3000多块，忘了，反正就几千块的那个门票。那一次的旅程就深深的告诉我们，订任何票绝对要让你 double check， 因为那个旅程是在2014年发生的。后续我每次在订任何票，就一直不停的 double check。虽然 double check， 后来我在开服饰店的时候，我也遇过一次，就是跟票券有关的问题。因为那时候我每个月都飞韩国，所以出国这件事情对我来说就像是做捷运一样的轻松自在，完全不用多做准备。所以我就不喜欢在机场的那个大厅那边等很久，所以我都算准时间，而且我都做机捷。机捷相对来说就是不像那个客运，就是可能会塞车，就是基本上比较不会塞车。所以我每次都算准时间，就是我到的时候刚好就是 check in 进去里面，可能买杯饮料就可以直接上飞机，所以我就抓咪很紧。然后有一次呢，就好死不死，就真的被我算的咪太紧了。中间就是那个坐车要去做捷运的时候呢，就出了一点意外。然后出意外之后，我就只好坐电车去。我说晚了大概10分钟，然后就晚了10分钟，就到机场的时候，就发现说，哎。我真的是离那个飞机要起飞不到1个小时了，就已经1个小时在50分钟后它就要起飞。然后那时候 check in 是非常的危险的，所以我怕它会关柜。然后那时候去的时段刚好是暑假那个档期，所以其实机票已经是客满状况。那我到那边的时候就发现真的不用跑的到那个临柜，我记得是长龙带 check in 的，因为好像是韩亚还是大韩的忘了，反正就是长龙带 check in。然后到那边去的时候，他就已经放到那个牌子，就在我的眼前。我要跑过去的时候，他把牌子放上去。然后说：“哎，现在我不能够 check in 了，是不是？”他说你太晚了，你晚了大概1-2分钟。我说：“好，那怎么办？”那时候我心就凉了，因为有了之前那个 Eurostar 的经验跟迪士尼的经验，我说完蛋了，我又要掏钱出来买新的机票。我记得我那时候提前订，大概最便宜可以订到大概7-8千块，那如果做联航可以到6000多块，那如果是一般的机票，可能要1万多块，所以很有可能，如果我当天赶不上飞机，我可能要现刷1万多块的机票。然后那时候那个人就看着我，就觉得我很可怜，他就说：“好，那我帮你改班机好了。”
真的是天使，他就现场帮我调了接下来的那个牌有没有空位，因为其实每一个班级都会有 no show，就是会有人可能就像我一样很愚蠢，算错时间就没有出现，然后他就可以看那个 no show，然后把我塞到下一班去，就真的被我塞到下一班去，就是晚了大概1-2个小时，真的，如果没有现身那里的话，我可能连饭店钱都要付，就是很大条的问题。加上我那天要去批货，我都算准时间，所以就是 delay 一个，就是说后面行程就会全部 delay。这件事情也是告诉大家，就真的不要提 key，就是宁愿提早到去喝星巴克、去吃摩斯，也不要算准那个时间咪太紧，会导致你最后面可能赶不上班机。接下来下个故事呢，是发生在疫情前，我最后一次出国就是去日本，就是2019年的4月份的时候，那时候也是因为有个假，然后就是临时出发，就结束我之前店的那个营业，然后后来就是中间有个 gap， 想说那我要出国去玩，我就去日本7天，然后到日本的时候，那时候我就是看准这一次就是重点在于说我没有自己去过富士山，我要去富士山自助旅行，所以我出发前就研究了一下说，富士山要怎么从东京坐那个所谓的富士回游的火车去。然后我就看他们有所谓的 pass， 他们日本的 pass 是3日 pass， 就是你可以去东京的近郊，比方说轻井泽或是富士山或是横滨这样子，那就是有3天的时间，就是随便你做，然后就是有一个价格，但是你要去买那个 pass 是只能够限定3天，3天是连续3天，不能说中间空1天不做，就是连续3天这样。好，这是前提是要，然后那时候我就做完功课的时候发现说 ，OK， 那就是可以从东京坐富士回游，要吐2个小时，整单趟就要2个小时，来回要4小时。然后我说好，那我就算准，好，今天就决定我今天就去富士山。然后我看了天气，觉得还 OK，就是阴天这样子，然后就出发。然后就从东京坐的吐了2个小时去，因为那去的时候它是可以，就是你可以指定位置或者座位。那时候4月的东京其实还蛮冷的，但是到富士山是还有积雪的状况，就是可能都还是0度或是 maybe 4-5度的状况。就让我很满心愉悦的从东京坐富士回游火车，然后吐到那个河口湖站，然后在下车之前，那大家因为到了河口湖站，其实大家就是传言说，你到河口湖站的火车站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富士山咯。然后因为那天是阴天，所以大家就是在火车上的时候，大家就是到河口湖站，你看他所有的乘客都在左右看，对，富士山在哪里？富士山在哪里？然后下车之后，大家还是在说，富士山在哪里？富士山在哪里？大家就找不到富士山，而大家就不死心，就想说，因为到了那边之后，你要去买他们的 pass。他们那些有 pass 是说你可以坐缆车，可以游湖，然后他们那边有公车，所以你可以买说你要游湖跟公车，然后跟所谓的缆车，你都要坐的话，它是有3种票券绑在一起，你就可以1天所有都坐，然后就是全部都可以包在一个价格上面，给你一个 pass。然后因为那边是有卖那种1日 pass、2日 pass， 或者是说你这个 pass 可以1天用，但是他们不限说你今天买是今天要用，你可以明天再用这样。然后我就买了就是那个 pass， 然后呢，就是坐上公车之前，大家就是你看到大家都满心愉悦说我要去看富士山，我要去看富士山，但是大家都找不到富士山，大家都找不到富士山。那时候就还是不死心，想说那就坐公车，因为你看那个地图，想说那个现在还离富士山不够近啊，所以看不到，所以我还是去排队坐了公车。坐了公车呢，我还就一路的坐到那个离富士山最近的一个公车站下面，一下车想说，就上车的时候，其实你就看到大家一直在左顾右盼。那因为其实车上基本上都是旅客，有台湾人，然后有些日本客，有些其他国家讲英文的客人，然后就大家一直在拿那个地图在对说，这个方向不是应该是富士山吗？为什么没有富士山？就是都是白雾这样子，就是都是一片白白的，就是看不到任何的山这样子。然后就大家真的是后来真的受不了，就是忍不住耐不住性子问隔壁说，那个是不是就是富士山？就是看到那一眼望去，白茫茫一片，就是个绿地，你根本看不到任何的山头，就是个绿地。他说，那个就是富士山，因为可能有个是在地的人，对啊，他就说，那个就是富士山，今天看不到富士山。那我就坐到那个下车，我就立刻就去拍了一张觉得很好笑的照片。我就到了一个类似那种博物馆啊什么的，就在那一站，我就拍了富士山。那富士山就是一个根本看不到富士山，就是一个看过去就是一个平地，因为那云层在太厚，厚到那个你看过去就是一个你知道地平线，真的就是地平线。我就会放照片到我的限动，大家一定要去看。其实你应该限动，然后故事精彩来了。
因为我就是太不死心，我就想说我不甘愿，我不甘愿。我今天这次来日本，我竟然没有看到富士山，我就当机立断，因为我那个 pass 都还没有用，我都还没坐缆车，我也还没坐渡湖，就是那个渡轮我都还没有坐。然后说不行，我不要浪费钱，看那个没有富士山的 view 的来这么然后拍那个景，跟他说，我来富士山，然后给大家看照片说在哪里，你在哪里？你跟我说你这张照片是在淡水河上面拍的，我也会相信，因为就是看不到任何的山嘛。那我就太气了。那好家在回到刚刚故事前头，因为它是3日 pass， 我就当机立断，因为那时候刚好到的时候在 maybe 才2-3点的状况，然后我想说才2点。我现在要冲下一个景点，我不想浪费时间聚在这个没有富士山的富士山行程上面，我就立刻再坐富士回游杀去横滨，因为我就现场，你想自助旅行有趣就在这里，就是要立刻的改行程，然后变通，然后找出生命的出口，我就立刻再从富士山再转线，就是它有一条线是可以直接杀到下面的横滨。我就杀到横滨去看夜景了，然后就去吃 Herbs 的那个蛋糕，然后在横滨那边看那个横滨的夜景。讲到这里，你以为故事结束了吗？没有，我跟你讲，我隔天就是不死心，我又从东京出发，坐同样富士回游，而且这一次因为我太晚订票，所以我变得太临时，所以我没有办法画座位，我用站的，我站了来回4小时，站去就是富士山的那一站叫做河口湖站。就是跟昨天鬼打墙一样的行程，我会从东京坐2个小时去，坐2个小时回东京这样。然后终于让我看到了富士山，所以我手机里面就有2天都在富士山，一天是云层很厚的那个富士山，根本看不到；第二天就是风光明媚、晴空万里的富士山，我觉得非常值得。因为你一次不去，你下次还是要再用那个 pass， 那我觉得那个 pass 就不要浪费，都已经买了，就是有3天的口袋，就是把它用到。我真的觉得很推荐大家，就是去之前绝对要看天气的预报，因为日本天气预报其实是蛮准的，你就不要去赌，你就是永远都要记得看到大晴天再出发。还有一个小的事情要提醒大家，就是因为我第一天去是阴天，所以我第二天去呢就不疑有他，想说反正天气这么冷，对不对？然后我就穿的超厚，而且我没有戴帽子，我跟你讲。直接晒伤，因为第二天大晴天，它那个在山区，然后4边都完全没有树，就是一个空旷地，然后你又是很多站，你可能都要在外面拍照，我真的是晒到那个回到市区之后，整个人就变成像瞎子一样，而那是4月份，富士山那边是冬天，就是 maybe 10度左右的温度，因为隔天可能天气比较好，就是回暖。可是这里的8度、10度，我真的被晒伤，所以大家去富士山真的要注意，去河口湖真的要小心。很多人是会住在那边住1晚，但是如果住的话，你可能就是要订住宿。如果你比较衰，你订到住宿刚好就是连着2天都阴天，那你可能就看不到富士山。所以就还是有风险啊，但是我个人是蛮幸运，我第二天去刚好我那个渡轮跟那个缆车就是票可以沿用，所以我第二天去就把所有的都用尽了，就是我的公车也坐了，缆车也坐了，渡轮也坐了，然后全部都有富士山，就是绝对要相信自己，就是不要死心，就是看得到富士山。这是关于说去日本富士山的故事。那再回到刚刚的一个小故事没有分享，在法国巴黎的时候，我记得在巴黎圣母院外面，那边很多人很喜欢手上拿的那个巴黎铁塔的吊饰，然后就是在那边推销，他就是拿给你一个，你就得买。所以去巴黎之前，其实我做了很多功课。大家都说那边小偷很多啊，如果你拿出手机、相机，真的要注意。尤其是我那时候去的时候是2014年，那时候手机算是还不是智慧型手机，算在台湾算普及的。但是我跟你说，我那时候在法国的巴黎，2014年哦，在他们地铁上面，你真的不会看到任何一个人拿出智慧型手机，都是翻盖式手机，因为拿出智慧型手机很容易。扒手就会看准那个要关门的时间点，把你的手机这样抽走，然后门就关起来。这是真实故事，但没有发生在我身上。然后还有那种单眼相机，很多人可能出国要拍一些风景照、拍美照，他就会带那种单眼。如果你带单眼在法国走，绝对超危险，因为他就知道你是观光客。
那个时候我出国刚好死不死我手上就是 iPhone 5加单眼，那单眼我就放在我的那个包包里面深处，真的是每次我一拿出来，啪一针就赶快收到我的包包里面。那包包算大，是直接可以挂在就是侧背在我的胸前。然后手机我真的是很小心在使用，基本上我在地铁上根本不会拿出来用，我连听音乐都不听了，就直接都收在我的包包里深处，除非是要看 Google Map， 我才会偶尔拿出来看一下。就是你要把自己当成是当地人，你不要流露出一种你在找路，或是你是在拍一些地标，那就是很观光客的行程。所以我就没有在那一趟旅程，我没有被任何就是偷窃，也没有掉任何钱。但是我在那个巴黎圣母院外面，就眼睁睁，我真的是眼睁睁的看到，走在我前面有个吉普赛人，因为他穿着打扮就是非常有吉普赛的风格，他就丢了一个金戒指在那个桥上面。然后就看到旁边人经过，就有人他就在等别人去捡，你去捡了之后，他就说你偷他的东西。然后那时候我想说，我那时候看到他金戒指掉到地上的时候，其实我那时候就有那么闪过念头说要不要告诉他，或是把它拿给他。可是那一刹那，因为想说我人就是突然意识到自己在国外，我就往前再走几步，我就发现说后面就有一个人去捡的那个金戒指，他就开始跟他 argue 说他偷他的东西。然后后来我就回台湾之后，我就在做一些功课，才发现说哦，这是一种诈骗的手法，而且这个诈骗手法是法国警方，他即便就是你如果真的拿了之后，你跟他有纠纷，法国警方因为太多这样的案件。又让你是外国人，你又不会讲法文，就很难去厘清这件事。因为法国警方不想要每天在那边跟这些什么吉普赛人或是这种窃案交道，你说会变得很冤，就最后面都要掏钱出来了事。还有那种所谓的刚刚说小的那个吊饰也是，就很多吊饰它就会开高价，那个东西可能真的是在台北车站地下街那边卖一个 maybe 就50-100，但是他这边卖给人要卖一个人要300块，但是你拿在手上他就不拿回来了，你拿着之后他就不你还他也不拿，你得要花钱买那个东西，所以就是真的蛮可怕的。那讲到就是巴黎的治安，其实他们晚上我真的不太敢在外面拍拍照，因为他们的晚上地铁站外面很多的，就是游民，就是觉得跟你想象中的巴黎不太一样。外面很多游民会有尿骚味，然后会有人直接躺在那个地铁外面睡觉，那很多人有可能会喝酒什么之类的。所以说实在，如果你是自助旅行客，如果你本身长得不是那种就是彪形大汉的路线，像我这种看起来很容易被折断的人的话，那可能就是在晚上的时候还是要稍微注意下人身安全。那男生相对安全呢、如果是女生，我就真的就建议就是一定要结伴同行，或者找几个朋友一起出门。那时候因为我有一天我刚好是晚上要就是去巴黎铁塔，因为去巴黎铁塔我要看它的夜景。所以那天晚上我势必要很晚回家，因为我不可能，因为那时候刚好是冬天9月的时候，而我住的地方离巴黎铁塔，因为我是要去巴黎铁塔正上方，我要坐上去，然后在外面拍它那个夜景，所以我去的时候就已经是在那边看到大概已经8-9点，然后要回去，可是回去要1个小时左右，回去到我的饭店那就已经非常晚。那时候在外面走，就是即便那时候你就会想说啊。这是午夜巴黎的感觉，想在巴黎的夜里面慢慢的闲逛，看看他们的建筑物，享受那个氛围。我跟你讲，当你真的人在巴黎的时候，你走在路上，你讲说怎么会感觉后面像有人在跟我，会觉得说是不是我会被抢，或者是会不会有什么凶杀案的发生？就是你内心还是会惶惶不安，所以你就是晚上不太敢在外面爬爬照。而且他们店都很早就关，所以不像在台湾，你晚上还可以夜市或什么24小时成品，他们就是没有。那么除非你才去夜店或者酒吧，但是我本身没有喝酒，就不会去那个地方。那晚上就真的是赶快回家。那讲到回家之后，我记得我第一天住那个饭店的时候，我真的半夜听到有人在敲我的那个房门，他在想要开我的那个房门。好家在巴黎的那个锁是有那个扣子的，它是可以扣起来。但是你真的是听到那个声音就1秒惊醒，就是想说如果有人闯进来我该怎么办？而且巴黎那边的那种饭店，他们的窗户不像台湾会有铁窗，他们就是真的是一个玻璃门，而且那个玻璃门是感觉是随时都可以从外面也可以打开那种，就是一个把手的那种路线。那你有时候看那个玻璃就是这么大一片，而且我住的楼层并不是很高，就像是2楼还是3楼，它真的是其实用翻都可以翻进来，所以你就觉得对于那个睡觉的品质跟那个治安，你还是会有点恐惧的。就听到那个门自己的门一直被转开的那个声音，就是会惊醒一下。那这就是在巴黎的一些就是住宿部分，除非我真的建议大家，如果真的有钱要去巴黎，还是住一些比较高级的饭店，或是结伴同行。自助客呢，除非你自己本身就是
长得很派，长得很那个魁梧，然后没有人敢动你的话，那这样子自助旅行你会比较安心一点。好了，今天就先分享几个觉得比较有趣的出国可怕经验，在此跟你分享。不知道你有没有相关的故事可以想跟我分享？可以到 IG 默默的私讯给我，会整理大家的故事，然后之后如果有机会再做一集不同角度的出国可怕经验给大家。好了，这是今天的其实你应该。如果对今天的主题你有任何意见跟看法呢，不管此刻你收听的是哪个平台，快去按赞订阅。那如果有任何的厂商邀约呢，到资讯栏位那边有 IG 或是那边有信箱可以跟我联络。最后关于说，如果你是用 Apple Podcast 呢，可以去留下5星的评价，写下你意见，我都会去看哦。好了，这是今天的其实你应该，下次见喽。